本节我们来学习修补工具的使用方法。我们找到修补工具，可以看到它的图标就像一块补丁，它的作用也就是一块补丁。当我们选择修补工具的时候，在选项栏中有这么几项，这一块是选区的运算，我们有专门的章节来讲解选择区的运算。这个位置有修补的模式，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有正常和内容识别，它们基于不同的算法，相比来讲，内容识别是比较新的算法，效果也比较好。在这里有原和目标两个模式，我们来看一下原模式是怎么回事。我们使用修补工具，可以直接建立出选择区。在这里呢，我们选用原模式，可以看到它将我们拖到的目标位置的图像填充在选择区中，松开鼠标左键。Photoshop 会将填充进来的这部分图像和周围的图像进行融合处理。这是原模式的使用方法。我们返回一步，我们再来看目标模式。使用目标模式呢，我们可以将图像拖到另外一个位置。这是一种复制的修图方法，将选择区内的图像复制到另外一个地方，然后呢，和周围进行融合。这就是原模式和目标模式之间的区别。我们再次返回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透明是什么意思。当我们勾选透明的时候，对图像进行修补操作，松开鼠标左键，可以看到它会将修补过来的图像和下面的原始图像进行透明的融合，这就是透明选项的含义。我们也可以使用图案来填充这里。单击这个箭头，我们可以选择到需要使用的图案，然后单击使用图案。可以看到 Photoshop 用图案填充在画面之中。当前我们是勾选了透明选项，所以说呢，这个图案和原来的画面以透明方式进行了融合。如果不勾选这个透明选项的话，则 Photoshop 会将图案填充进来之后呢，和周围的色彩明暗进行融合。我们试一下内容识别。打开一张新的素材，来演示这里的适应选项。这个适应选项显示的是原区域的保留严格程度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它从非常严格到非常松散，总共有5个等级。我们只需要试出最两端的这2个等级，即可知道它的含义。我们来看一下非常严格。建立选择区，使用修补工具。比如说，我们将右边这座山修补过来，可以看到在非常严格这样一个设置下呢，复制过来的图像尽可能保留了复制原处的模样，在这里的融合呢，并不是非常理想。如果我们使用比较松散的选项的话，还是使用刚才的方法。可以看到 Photoshop 的自由度就比较强，它从周围比较相似的地方呢，取出画面，将它复制在这里，并且进行了很好的融合。对所有图层取样，指的是当我们有很多图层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将所有的图层当做一个合并了的单层图像来进行取样修补。